这是我心目中穿旗袍最好看的女星。那一年《花样年华》上映，青葱年少的我看不懂这部王家卫的电影，却知道张曼玉穿旗袍有多美。作为一部2000年上映的影片，20多年来，《花样年华》魅力不减，它将华语美学艺术优雅的铭刻在大众的视野之中，成为全球影迷和媒体心目中的时代经典。而其中最能体现影片艺术魅力的，当属张曼玉的每一套旗袍。在影片整体昏黄的色调下，穿着旗袍的张曼玉是那么的优雅又迷人。那么你知道张曼玉在《花样年华》里到底穿了多少套旗袍吗？今天就给大家盘点一下《花样年华》里张曼玉那些征服全球审美的改良旗袍。讓某天風花雪月至今，我傾心，只等你回來時貼近。俗世間江山雨落無盡風蔭，如滄海未盡緣分。願晚風將我吹進你心內，晚燈映化情開。如映照上我心痴情難自禁，夜半鶯歌嘆息我孤身。願晚風將我吹進你心內，晚燈映化情開。如映照上我心痴情難自禁，夜半鶯歌嘆息我孤身。願晚風心裏吹散我的淚，似風箏把你追。願等你一輩子真情留住你，夢裏歸家那一線燈。願等你一輩子真情留住你，夢裏歸家那一線燈。